Hi guys， 大家早上好。今天呢是阳光明媚的一天，我呢要去我腿断的朋友家 meeting 了，是不是像是 daily routine 一样，非常的 weird。 你可以看我今天的新高光，这是 Becca， 我昨天新买的，贼闪。我要去我朋友家做一个 poster。 哎， marketing 的学生真是样样都要会啊。是这个人，我现在已经在朋友家了，我们要开始做 poster 了。你们家这奶黄包也挺好吃的，味道还可以，不错。它嗯，然后 concept 三个出来，嗯，然后他这里 pick 这个的原因是做通过了 survey result 和 conjunct analysis， 看看是摆在哪里去显现出来，就由这两个理由推出了这个东西。但啥都没有做出来，就是什么都觉得不好，就觉得很乱。我现在就等着一个小时之后吃中饭了。你看，这是我做的 title， 还是好的，下面真的是乱七八糟一片。现在已经12:59了，又过去了半个小时，我就做了两个小小的 part， 给大家看一看。我就做了这两个。然后我朋友他在做他自己的 financial analysis 这个 part。 我们是在同一个世界里面，为什么你不回答我的问题？so weird。 现在已经1:26了，时间过得好快，我天哪。但我感觉来了，我觉得马上就能做完了。我们要开车，他要当司机，我们今天终于可以停残疾人车位了。我和拐杖的合照。是不是有女朋友的男孩子都会变 gay？ 会的。真的太 gay 了，这歌。你说啊，苏联。他们要去看电影。今晚我去干嘛？今晚我要去我朋友家玩狗。我给他们买了衣服，定制的衣服。我在那个衣服上写了我自己的微信号。我们点好了菜了，我们现在在奔赴的一家叫一虾一梭一甲一梭的一家吃米粉的店，但我还点了红烧带鱼饭。这三个塑料手套是给我们吃那个筒子骨的，这个就是筒子骨，它超级大，跟我的脸一样大，哈哈哈哈哈哈。这是什么？辣椒皮蛋，辣椒皮蛋只有辣椒。你来的啥？去吃海底捞吗？海底捞好远啊。海底捞吃是可以吃，这有什么用无所谓，开车哪里的到不了。这个是我点的红烧带鱼饭。哇，这个背景音乐太适合你们两个人了，就是又是海鱼又是海鱼。我们现在已经吃完饭了，我刚经过了茶颜悦色，发现它有一个阿华田珍珠奶茶冰沙，我的天，我好想吃。是不是这个背景音是可以听到就拐杖在走的声音？它的脚上已经没有那个仪器就是撑着，就它可以点地了，所以它就是也可以开车。你看它现在如履平地，健步如飞。我们到理疗师的地方了，但是我里面应该拍摄不了，感觉好像还有其他的病人。它就是像国内那种复健的地方一样，一个小房子，里面有那种蹬骑三轮车、骑自行车，然后脚可以动一动的那一种。这之前这个医生好像是给国家队做理疗师的那种，你看他有球衣，这也是他的球衣。那边里面就是复健的地方。
青椒的随缘录像又开始了。我刚刚真的好困，我们俩在门口的沙发上就快要睡着了，真的太困了。我们现在要去学校上课喽。这个天明明就是只有20度左右的气温，它居然天气预报说有30度，现在还挺冷的，不过我还可以坚持。我不行。现在要练这两个位置，遵医嘱的强尼，这风这太夸张了，骗子。现在已经快4:30了，我们4:30的课，哈哈，还在路上，要迟到了。都没事，不好意思，没抓稳，摔了一个。还没练？再甩一次。下课喽，我们要回家喽。我呢，等会儿呢，要去我朋友家，把我定制的狗狗的衣服给他，顺便跟汤圆玩一会儿。我现在给你帮 Stella 买外卖，他要吃青椒肉丝饭。然后我要吃他的青椒肉丝饭，再等外卖，顺便玩玩手机。今天整天都没怎么玩手机。外卖小青上线了，这个呢是2份饭，旁边呢就是很可爱的，我带了一份香辣牛肉面去，这就是给他们的小帽子，等会戴上再拍吧。汤圆。汤圆，你现在在青椒姐姐的朋友圈里面是名人，因为自从我上次发了那个我跟汤圆的一天，汤圆就火了。天哪，你吃骨头为什么我都可以看得津津有味呢？这个是我给汤圆买的塑料铁链。汤圆，你害怕吗？汤圆，你咋知道吃呢？汤圆在骨头超级好吃，吃又可以安静很多，又可以磨牙。天哪，你的腿好粗壮啊！这个是我给他小汤圆，你的即将的衣服就是这一件，因为是本命年，所以我给他做了一个发财的发。汤圆，我累。我现在已经到家了，给大家看看我今天用的粉底，也是 Twin Century 的，就是 TC 的粉霜。我觉得它的持久能力好像没有我想象中的那么好嘞。这个高光是我昨天买的 Becca 的那个高光，这块3个颜色的高光特别漂亮，但我觉得它在脸上吧就有点太高调了。现在整个妆已经没得差不多了，我从早上9点多化妆就出门，到现在那真的已经13个小时，所以祝大家天天开心，See ya。青椒菠萝。